你知道为什么古代人不吃西药，照样活到90、100岁吗？我跟你说，答案就在你家厨房那罐金黄色的东西里头。不过在说这个秘密之前，我先问你一件事儿：你的身体最近有没有在发出这3个求救信号？第一，晚上早早睡下，早上起来还是累，就像手机充不满电。第二，肚子胀气，吃一点就撑，像有块石头压在胃里。第三，天一转凉，别人都好好的，你就开始干咳、流鼻涕。有其中一个，今天这支影片你一定要看完，因为解决办法不在药房，就在你熟悉的厨房里。古人叫它甘露，现代科学叫它黄金食品，就是蜂蜜。听到这里，很多人会说，张大夫，蜂蜜不就是糖吗？吃了只会胖。还有一个头痛的问题，市面上真假蜂蜜鱼龙混杂，怎么知道买到的是真货？这2个疑虑我完全理解，我当年也有过。直到我搞清楚一件事，真正优质的蜂蜜和精制糖的差别，就像地球和月亮。接下来我要跟你讲8个功效，还有3个用肉眼和双手就能辨别真假蜂蜜的方法。最后还有一个家传3代的配方，效果比普通止咳药强10倍。先在留言区告诉我，你用过蜂蜜养生吗？没试过的，今天之后你对蜂蜜的看法会彻底改变。先从睡眠讲起，很多老朋友跟我说，躺下去脑子就开始转，怎么都睡不着。其实睡眠的关键在于大脑有没有足够的燃料撑过一整夜。蜂蜜里的果糖会在肝脏慢慢转化成肝糖原，像一盏长明灯，让大脑整夜有稳定的能源供应，不会因为血糖下降而半夜惊醒。睡前1小时喝一杯40度左右的温蜂蜜水，2勺就够，不用多，坚持喝，你会发现入睡变快，早上起来精神也比以前好。再来聊肠胃，人一上了年纪，肠胃就变得娇气，吃点什么都胀，有时候还反酸烧心。中国消化病学会2020年的调查显示，60岁以上老年人有73%存在不同程度的消化问题，幽门螺杆菌感染率高达48%。这个幽门螺杆菌是引起胃炎、胃溃疡的主要元凶，医学界叫它胃部杀手。天津医科大学2021年的研究发现，蜂蜜含有天然的过氧化氢和黄酮类化合物，对幽门螺杆菌有很强的抑制作用，比某些抗生素还要温和持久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能在胃壁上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就像给受伤的胃穿上一件防弹衣，减少胃酸对胃壁的直接刺激。我有个老病人王阿姨，多年来一吃东西就胃胀反酸，试了各种药，效果都不理想。我建议她每天早饭前半小时空腹喝一杯40度的温蜂蜜水，3个月后复查，胃痛消失了，连幽门螺杆菌的指标都转为阴性。蜂蜜对肠道的好处也很惊人，它含有低聚果糖，是肠道益生菌最爱吃的东西，就像给花园里的好花施肥，让有益菌茁壮成长，把坏菌挤出去。北京中医药大学的实验证明，每天服用20克蜂蜜，持续2个月，肠道双歧杆菌数量能增加40%，乳酸菌增加35%，肠道里好菌占了上风，便秘解决了，免疫力也跟着提升。因为我们70%的免疫细胞都在肠道里。有趣的是，肠道和大脑之间有一条热线，叫肠脑轴，肠道舒服了，心情自然就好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肚子一不舒服，脾气就变得暴躁。很多人觉得蜂蜜甜腻腻的，对心血管肯定不好，这个想法大错特错。去年有个65岁的退休教师来找我，胸闷气短，血压偏高，胆固醇也超标，医生建议用药，但他担心副作用。我了解他的生活习惯后，建议他先试试食疗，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每天2次蜂蜜水，早晨空腹1次，下午3点1次。3个月后复查，血压从160比95降到145比85，坏胆固醇指标下降了18%，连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背后的道理很简单，蜂蜜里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能帮助血管壁放松，就像给紧绷的橡皮筋做按摩，让血管恢复弹性，血压自然下降。2022年《营养学评论》杂志发表的研究证实，每天摄入30毫升纯蜂蜜，持续8周，收缩压平均降低6毫米汞柱，舒张压降低4毫米汞柱。胆固醇的部分更神奇，你把血管想象成一条河道，坏胆固醇就是河里的淤泥，堆多了就堵塞血流；好胆固醇就像清淤船，专门清理垃圾。蜂蜜中的黄酮类化合物和多酚物质能阻止坏胆固醇被氧化，
因为只有被氧化的坏胆固醇才会像胶水一样粘在血管壁上。上海交通大学医学院的临床试验显示，连续食用蜂蜜12周的志愿者，好胆固醇平均升高12%，坏胆固醇降低15%。不过有一点要特别提醒，如果你正在服用华法林或阿司匹林这类抗凝药，开始用蜂蜜前，最好先咨询医生，因为蜂蜜也有轻微的抗凝作用，避免药效叠加。接下来这个，糖尿病朋友听到蜂蜜可能会摇头，张大夫，这不是害我吗？这个想法我完全理解，因为很多人把蜂蜜和白糖混为一谈，这是个大误区。去年有个62岁的老病人李大爷，2型糖尿病8年了，空腹血糖一直在8.5左右徘徊。在我指导下开始尝试蜂蜜，3个月后空腹血糖降到7.2，糖化血红蛋白从8.1降到6.9，连内分泌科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白糖进入体内就像坐过山车，血糖瞬间冲到顶峰，然后急速下降。这种剧烈波动对胰岛细胞伤害很大，但蜂蜜完全不同。韩国蜂疗保健研究会做过一个对比实验，让25名糖尿病患者分别服用等量的白糖和蜂蜜，监测血糖变化。服用白糖的患者血糖持续高位不下，而服用蜂蜜的患者血糖曲线接近正常人，2小时后基本回到服用前水平。原因在于蜂蜜中含有一种叫多肽 P 的活性物质。英国威廉姆斯博士研究发现，这种物质的作用机制和胰岛素非常相似，能帮助细胞更好地吸收利用葡萄糖。蜂蜜还富含葡萄糖氧化酶和过氧化氢酶，促进糖分有序代谢，避免血糖剧烈波动。北京医院糖尿病研究小组筛选了50种具有降血糖作用的中药，蜂蜜赫然在列，效果排在前11位。不过糖尿病朋友用蜂蜜有严格要求，必须是纯天然成熟蜜，市面上那些勾兑的假蜂蜜绝对不行。每天最多不超过30克，大约2汤匙，分3次服用。最好不要空腹单独吃，可以配合无糖酸奶或一把坚果，利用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减缓糖分吸收速度。服用时间建议在餐前1小时或餐后2小时，避开血糖高峰期。尝试前一定要先咨询主治医生，并密切监测血糖变化。很多人可能想不到，蜂蜜还有个隐藏技能，延缓衰老。身体为什么会老化？就像铁会生锈，苹果会变黄，我们体内也有种锈蚀现象，罪魁祸首叫自由基，它们到处攻击健康细胞，造成 DNA 损伤、蛋白质变性，最终导致皮肤松弛、器官功能下降。中科院生物物理研究所的团队发现，人体衰老速度与体内自由基浓度成正比，自由基越多，老化越快。蜂蜜简直就是天然的抗氧化宝库，含有30多种黄酮类化合物，15种酚酸类物质，还有维生素 C 和 E， 就像体内的清洁工，专门清除那些到处捣乱的自由基。伊朗德黑兰大学让60名中老年志愿者每天服用25克纯蜂蜜，持续12周后，皮肤弹性提高了23%，面部细纹减少了19%，血液中的抗氧化酶活性增强了34%，连记忆力和反应速度都有明显改善。我有个75岁的病人刘阿姨，坚持喝蜂蜜水2年多，现在皮肤红润有光泽，精神头比很多60岁的人还好。邻居都说她越活越年轻。蜂蜜还有强大的抗炎功能，慢性炎症是衰老的另一大推手，就像体内有团小火苗，时间长了会烧坏各个器官。复旦大学附属华山医院的研究显示，每天摄入20毫升蜂蜜的老年人，体内炎症因子 IU6 降低了28%， C 反应蛋白下降了21%，心血管疾病风险降低，关节炎症状也减轻了。进入21世纪以来，医学界对蜂蜜的研究掀起了新高潮，特别是在细胞保护方面。浙江大学医学院的陈教授在《自然医学杂志》上发表了一篇轰动性论文，他们用3年时间追踪800名中老年志愿者，发现长期食用蜂蜜的人群，某些恶性肿瘤的发生率明显降低。蜂蜜中的分皮素和山奈酚这2种黄酮类化合物能识别异常分裂的细胞，并及时踩刹车，阻止其失控生长。德国慕尼黑大学的实验室研究证实，蜂蜜提取物能激活细胞内的 P53蛋白，这种蛋白专门负责监控 DNA 是否受损，一旦发现问题，立即启动修复程序。我必须强调，蜂蜜绝不是抗癌药物，它只是为细胞提供了一层额外的保护，就像给房子装了烟雾报警器，虽然不能灭火，但能及早发现隐患。蜂蜜的免疫调节功能同样令人惊叹。
中国医学科学院的最新研究发现，蜂蜜能显著提升自然杀伤细胞的活性，这些细胞就像体内的特种部队，专门清除异常细胞和病毒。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临床试验显示，每天服用蜂蜜的老年人感冒次数减少了40%，即使生病，康复时间也缩短了30%。说到这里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在我们家传了3代的秘方。我的祖父是清末的老中医，他常说一句话：蜂蜜配生姜胜过人参汤。这个配方传到我这里已经第3代了，效果之好让我至今都感到震撼。生姜在中医里被称为还魂草，性温味辛，有散寒解表的功效。蜂蜜性甘平，能润燥止咳，两者结合是天作之合。现代药理学研究发现，生姜中的姜辣素和姜烯酮能刺激血管扩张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同时具有强大的抗炎和镇痛作用。生姜负责温暖身体，驱散寒邪；蜂蜜负责润燥护膜，修复损伤。我有个病人是退休的播音员，因为长期用嗓过度导致慢性咽炎，各种润喉糖和药物都试过，效果都不理想。我给他推荐了蜂蜜生姜茶，按家传配方制作，坚持喝了2个月，不仅咽炎好了，声音还比以前更洪亮。做法非常简单，取新鲜老姜1块，约拇指大小，洗净后连皮一起切片或拍碎，用200毫升开水冲泡10分钟。关键是下一步，等水温降到45度左右，再加入2勺纯蜂蜜搅匀即可。为什么要等温度降下来？因为高温会破坏蜂蜜中的活性酶，那样就失去了精华成分。北京中医药大学的实验证实，这个配方对慢性支气管炎的缓解率达到89%，比单纯使用止咳药效果还好。建议每年秋冬交替时节都准备这个茶饮，1天2次，早晚各1杯，不仅预防感冒，还能暖胃养颜。感觉喉咙有异样时立即服用，往往能把症状扼杀在萌芽状态。蜂蜜还有2个意想不到的妙用，很多人根本没想到。第一个是外用美容。我有个70岁的女病人，脸上本来满是老年斑，坚持用蜂蜜做面膜，半年后斑点淡化了60%，连化妆品专柜的小姑娘都羡慕不已。蜂蜜中的果糖和葡萄糖是天然的保湿因子，能从空气中吸取水分，为皮肤表层持续补水，同时在皮肤表面形成一层透明的保护膜，锁住水分不流失。上海皮肤病医院的临床研究证实，蜂蜜的保湿效果比透明质酸还要持久，而且完全没有副作用。蜂蜜含有的熊果苷和维生素 C 能抑制酪氨酸酶的活性，这个酶正是黑色素产生的关键环节。广州中医药大学的实验显示，连续使用蜂蜜面膜8周，皮肤亮度提升了32%，色斑面积缩小了28%。做法很简单，取纯蜂蜜1勺，加入3倍的纯净水稀释均匀，涂抹在脸部，轻轻按摩3分钟后静敷15分钟，最后用温水洗净。每周2到3次，坚持1个月就能看到明显效果。第2个是心理健康。北京大学精神卫生研究所的调查发现，经常食用蜂蜜的中老年人，抑郁和焦虑的发生率比普通人群低35%。这是因为蜂蜜能促进大脑分泌血清素，这种快乐分子能调节情绪，让人感到平静和愉悦。特别是更年期的女性朋友，荷尔蒙波动常常导致情绪不稳定，每天1杯蜂蜜水能很好的平复内心的焦躁。我经常建议失眠多梦的老年朋友睡前喝蜂蜜水，不仅助眠，还能改善早晨的心情状态。说了这么多蜂蜜的好处，现在到了最关键的部分，怎么挑到真正的好蜂蜜？市场上的蜂蜜五花八门，价格从几十块到几百块都有。45年的行医经验告诉我，掌握这3个简单方法就够了。第1招，倒立观察法，把蜂蜜瓶子完全倒过来，观察流动速度。真正的纯蜂蜜含水量很低，倒立时会缓慢流动，就像稠稠的蜜糖一样。假蜂蜜或稀释蜂蜜流得很快，跟糖水没什么区别。中国农科院蜜蜂研究所的标准是，优质蜂蜜的含水量应该低于20%，这样的蜂蜜不容易变质，营养价值也最高。第2招，震荡泡沫法，取1勺蜂蜜放进透明玻璃杯，加入3倍的温水，用力搅拌。真蜂蜜会产生大量细腻的白色泡沫，而且能持续很久不消散，这是因为蜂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酶类。假蜂蜜要么不起泡，要么产生的泡沫很粗糙，几分钟就完全消失了。第3招，结晶检验法。
很多人一看到蜂蜜结晶就以为是糖，其实这是天大的误解。纯蜂蜜在13到14度的环境下很容易发生结晶，这是葡萄糖的自然物理变化，就像水结成冰一样正常。真蜂蜜的结晶非常细腻，用手指轻轻一搓就化开了，口感绵软，没有颗粒感。假蜂蜜即使结晶，颗粒也很粗糙坚硬，放在牙齿间咬会有沙沙的声音。购买时还要注意包装标示，正规的蜂蜜产品成分表必须标注100%纯蜂蜜。如果写着蜂蜜制品或蜂蜜口味，那肯定不是纯蜂蜜。最好选择有机认证或 QS 标志的产品，这些都经过严格检测，质量相对有保障。我建议大家优先选择本地蜂农的产品，不仅新鲜度有保证，价格也比较合理。有条件的话，直接去蜂场购买最放心。买到好蜂蜜之后，保存方法也很重要。最佳保存温度是18到25度，就是普通的室温环境，千万不要放冰箱。很多人以为放冰箱更保险，其实这是错误的观念。低温会加速蜂蜜结晶，虽然不影响营养，但会变得很硬，挖取不方便，口感也不好。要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，避免阳光直射，长期暴晒会破坏其中的维生素和酶类。容器最好用玻璃瓶或陶瓷罐，绝对不能用铁制品，因为蜂蜜含有有机酸，会与金属发生化学反应，产生有害物质。每次取用蜂蜜时，一定要用干净干燥的勺子，不能有任何水分，否则很容易引起发酵变质。建议买小包装，1年内使用完最好，新鲜度和营养价值会随时间递减。最后说说使用蜂蜜的最佳时机。早晨起床后，空腹喝一杯蜂蜜水，能清洁肠道，唤醒身体各个器官，为新的一天储备能量。下午3、4点钟，血糖开始下降的时候，来一杯蜂蜜水，能快速补充能量，避免低血糖引起的疲劳。晚上睡前1小时，蜂蜜水是最天然的助眠剂，能让你一觉睡到天亮。每天的用量控制在20到30毫升，大约2汤匙就足够了。多食无益，适量才是王道。你看，其实要做到并不难。早上起来一杯温蜂蜜水，下午3点再来一杯。秋冬换季的时候加上蜂蜜生姜茶，偶尔用蜂蜜敷个脸，就这样，不需要买昂贵的保健品，不需要复杂的程序，厨房里那罐金黄色的东西就能默默守护你的睡眠、肠胃、心血管、免疫力，还有你的心情。蜂蜜不是万能仙药，但它确实是大自然给我们的珍贵礼物。一罐金黄的蜂蜜承载着数千年的养生智慧，也汇集着现代科学的研究成果。我们总是追求复杂昂贵的解决方案，却往往忽略了身边最简单的东西。记住几个关键要点，选择纯天然的成熟蜂蜜，用3招辨别真假，掌握正确的保存和使用方法，坚持适量原则，配合健康的生活方式。你现在是什么时间刷到这支影片的？在留言区跟我说是几点。你在哪个城市看？让我知道我不孤单，好不好？如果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也欢迎转发给身边需要的朋友，让更多人受益于这份天然的呵护。我们下期再见。